我的意中人是个盖世英雄，有一天他会在一个万众瞩目的场合身披金甲圣衣，脚踏七色云彩来娶我。至尊宝，你愿不愿意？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你现在是我的人了。等我失去的时候，我才后悔莫及。至尊宝，这一次，这一次，我要做你的乱世英雄。这一次，做我的乱世英雄。